我是六号一天边，我要唱歌给我的头号粉丝听。我只是这样，一天边，不管什么时候，我都会看着你。我始终带着你爱的微笑，一路上寻找。南南回忆杀，周深和徐寿英重现海豚湾名场面，郑元畅再扮江直树，很甩袁湘琴。说真的，你一定看不出来现在的我有多紧张。我期待这一天已经期待很久了，脑海里也想过各种可能和结果。江同学你好，我是 F 班的袁湘琴，我选你。我想我会开始想念你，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我怀疑这奇遇只是个恶作剧。你的人生难道就没有下次可以做了吗？陆纵萌探探探案第三季找来多位经典台湾偶像剧男神女神还原剧中名场面。其实我跟三俊浩在一起。天宇，命中必注定是我看不清。大家好，我是单君浩，初次见面就迟到，请多包涵。另外，41岁张韶涵嘴唇白色小礼服和黄子韬重现公主小妹经典桥段。哇，真的很好吃哎！静，你真的太有才了。不会吧？这时候下雨。跟景订婚的可是我高茉莉，你所拥有的都是我的。哼，跟我走。天边，我是达达，你是小瓶盖，你可从海豚湾跳出来的女孩，一个绝对不会害怕任何困难跟挫折的女孩，这个给你。当你有任何不开心的事情的时候，也可以跟她聊聊天，把她当成你的海豚湾。我始终带着你爱的微笑，一路上寻找。明天就是歌品会了，看到你那么轻松的确是件好事。坦白说，我还是有点紧张的。哎，要不要这样？你把这边当成是歌品会，你忘记了吗？我是你的头号粉丝。我是六号一天边，我要唱歌给我的头号粉丝听。听到呀？听到了没有？我只是这样，一天边。不管什么时候，我都会看着你。不能骗人啊！骗人是小狗。